铁九绝对。先说什么玩意儿？一天在这蹭我流量，就瞧我的。能不能做？不光能做，咱这玩意儿做的你看行不行？这是分割完的，这是还没分割的。来，兄弟姐们，拆开瞅瞅，咱整这玩意儿行不行？我师傅一天叭叭的。外面是猪脊皮，里面全都是大肉块。喜欢吃的来老弟直播间。